旅行乐团 ，Let's go！ 今天呢，我们来到了南台湾高雄的渔人码头。高雄美食店店吃，1间店、2间店、3间店，通通吃个过瘾。要不要跟着我一起去吃啊？冲啊！港都美食当然就由高雄港出发啦。 这里是以前香蕉输往日本的渔人码头，而当时的香蕉棚，现今已成为以香蕉料理闻名的美食餐厅。我今天觉得炭烤香蕉皮很好，吃不出来是香蕉皮。就安尼金蕉香啊，金蕉香安尼。哇，炸起来了！甘都有味得甜，口感啊口感啦，真正好食的。食起来很爽口嘞。我食到今年50几岁啊嘞。 阿爸吃过这啊？香蕉烤鱼，它上面那个料哈，有点那个像焗烤的料，很润滑，很好吃，很好下口，很好吃。用香蕉入菜做成佳肴，想不到吧？这个炭烤香蕉是将香蕉泥与气死和一叶干做搭配去烘烤的。除此之外，这里还有一道相当受欢迎的泰式香蕉海鲜饼，将海鲜泥与香蕉以馄饨皮包起，入油锅炸至金黄。这可是将海鲜与香蕉的完美结合哦！这样另类又富创意的海陆大餐，我等不及要品尝啦 ！I love banana。 在我面前的呢，这个是只有在高雄才可以吃得到的香蕉料理。香蕉在哪里呢？banana 出现了！你咬下去的时候，你会觉得你自己在吃焗烤，因为它有那个焗烤的那个香味、咸香的味道散发出来。接下来呢，你的牙齿会碰到它里面的香蕉泥。 然后这个时候呢，你的舌头就可以尝到那个香蕉甜甜的感觉了。再加上它又因为炭烤过，所以会有那个酸酸甜甜的香蕉味道出来。它除了这个啊大家推荐的之外哦，还有一道更厉害，这个呢就是泰式香蕉海鲜饼。最厉害的是啊，听说呢它是用香蕉皮去做的。我赶快来尝试看看这个我从小到大没有尝试过的料理。 皮非常的酥脆，很像我们在吃炸牛蒡的那种感觉，非常的香。而且很奇怪的是哦，它真的就是香蕉皮，你自己看，它里面就是香蕉皮，你可以知道有点苦干干滴的那种味道。吃完了香蕉皮之后啊，我要来尝试的就是泰式海鲜饼，这里的主打。这样看起来好像那种大饺子的形状。香蕉在哪里啊？我还是一样看不到。 它的外皮非常的酥脆，然后很香，然后呢，它里面包着是香蕉块，还有虾子，它的虾子非常的有弹性，很有香味，再加上这个饼皮非常的粗酥脆，这真的是一道非常特别的创意料理。这么好吃的香蕉料理，我呢通通带回去给你们尝尝看，只有在高雄才吃得到的哦。 香蕉料理，对，没想到香蕉也可以入菜。早年那个台湾真的是靠香蕉哦，对，才能够有今天的荣景。哎呦，香！那请问这个中间这个是？那是海鲜饼。海鲜饼。那里香蕉跟虾仁包香蕉。 OK，先吃这个。哎，意想不到。香蕉皮，好特别，第一次对不对？猴子吃的都很开心。好有香蕉。 脆的感觉哦，好脆哦！想不到什么味道啊？你的脸为什么这样子啦？什么 feel？ 不是，想不到，因为没有吃过啊。是它什么甜的吗？还是有香的吗？还是甜的？还是？大冷静，大冷静。他在不讲话。一个不是，你让我大脑思考一下吧。人家第一次吃的。不要这样，看忧郁，看忧郁，多吃一点。因为其实吃下去的它是很脆的，然后它其实一咬下去是有点香蕉那种甜味，可是呢带一点淡淡的苦味，干冰啊，干干的味道。对，就是那种后面，对，后面到最后会有一点点苦味，淡淡的苦味不是我们想象的那种很苦，只是带一点点这样。你现在吃是什么啦？这个是香蕉虾子，是香蕉。里面有虾子的那个吗？全名叫香蕉跟虾子。因为虾子。香蕉其实它有一种天然的酸带酸味，然后呢，跟虾子好合哦。所以会挑泰式酸的。
很吗？我不相信，刚好，我不相信。继续质疑我们吧。我不相信。我跟你讲，我这人是受得起质疑的。数量好大。那好特别哦，我来吃吃看。这件是你们没有尝过的，对，真的很有创意。哎，真的看不出来是香蕉，不讲真的看不出来，对不对？对啊。你马上讲什么味道？你马上讲什么感觉？讲，不能讲。你报名啊你！气死我了！冷静。一时没有办法想出来怎么形容，对不对？我觉得第一口瞬间咬下去有点像地瓜，那种感觉哦，就是香。但价怎么样？你说嘛，你讲出来吗？我讲。其实它的外形有点像是炸那个马铃薯啦，但是吃下去的时候你会觉得。其实就像是炸香蕉一样，不会让你感觉到皮，但是像刚刚讲的一样，就是吃到后面的时候会有一点点淡淡的、苦的味道，涩的味道，涩苦一点点的味道。对啊，它稍微会迷惑了一下我们的这个味觉，对不对？我觉得它感觉有点像那个茄子，你知道吗？茄子它那个皮带一点肉，然后下去裹这个粉下去炸，那个口感，对，但吃起来咬到最后觉得，这个香蕉的味道带一点皮的苦涩味出来。对，好，接下来就是我们的海鲜饼，好吃哦。海鲜饼，因为我平常一直不喜欢吃香蕉，因为它是软的那种东西。怎么会呢？我不喜欢吃软的东西。怎么会？你不喜欢吃香蕉，你怎么？我喜欢啊。汤哥是说是比较绿的那个比较深一点，但是比较硬一点。花椒。平常不太喜欢吃比较软的东西。对，然后可是它搭在里面呢，就是跟虾子，然后还有加上它那个酱，很合，对不对？很合。吃起来你不会觉得说很冲突，很合，而且第一次会觉得说，哦，原来香蕉跟海鲜是可以放在一起的。对啊，没有想到，怎么想起来的哦？那个大厨太厉害了哦。有时候我们觉得水果加热吃起来，那个感觉是不舒服，但是它完全不会。对，而且它那个虾子的鲜度，加上那个薄饼的脆度，还有那个一点的泰式酱，那个口感这个层次感，就像那个五线谱一样，串来串去的，非常棒。接下来是高雄美食联合国。阿根廷中间有个太阳，好可爱吧？好，国民小吃。阿根廷的国民小吃在高雄。是的。好，马上出发。高雄美食联合国，带你吃最道地的阿根廷国民小吃。黄县高雄美食联合国的第二国要介绍的就是位在三民区的这间阿根廷料理。在这里有一道超级美味的当地国民小吃——披萨牛排。这么大一盘就是披萨牛排吗？对啊，吃起来怎么样？超好吃的，就是口感很棒，然后就是肉质很鲜美，可以在高雄尝到比较道地的阿根廷料理，还蛮棒，可以来吃吃看。现在吃的是，它这是那个披萨炸牛，下面没有饼皮，它整块全都是用牛肉做的，对，而且现在很香。然后你就吃起来整个都是牛肉的味道。哦，我最爱吃这个，因为很香，它的牛肉又很甜，很酥酥脆脆的，很好吃，就很特别啊。所以牛排可以做成这样，也真的很厉害。这个披萨牛排的发明是个美妙的巧合。当初有一位餐厅小厨师炸了牛排之后，突发奇想的把炸过的牛排涂上特制的酱汁，还有 cheese 去烘烤。没有想到这样先炸再烤之后，表皮的面衣完全吸附酱料还有 cheese 的香浓。这样的美味让它成为阿根廷人最爱的平民小吃。这个就是阿根廷的国民小吃——披萨牛排。你没有听错，真的是外表看起来像披萨，可是呢，在这个厚厚的cheese下面是牛排，不扎实哦。你有没有看到？我刚刚这样切下去啊！不只是整个这样刀子陷到cheese里面，是它的酱还有肉汁，你看它的酱源源不绝耶！它上面就是铺满满的cheese，然后中间这个就是他们的牛排，先炸过之后再烤了，很香的cheese味，试试看。哦，好香哦！边边的地方呢，你一吃下去，你可以吃到它炸的那种酥酥的感觉，完全就是酥酥的口感。然后再来，你往下一咬啊，浓浓的cheese，它cheese也下太多了，
它下面啊用牛排来取代啊，反而变得完全不会腻，甚至你还可以沾它这个，你看，这一定是自己做的啊！你看用料超实在的。酸酸的，然后带着洋葱的那种辛辣味，很清爽。天哪，你能想象吗？这个竟然是阿根廷他们每个人在家都可以吃到的国民小吃，哎，这么幸福的事情，带镜头跟你们分享。来自阿根廷的国民小吃哦。国民小吃，哦。小吃好好。啊，你去过阿根廷？有。哎呦，真的有。这位是店长。小时候去的。小时候去过。怎么会想要做这样的一个料理？这个是阿根廷那个道地的小吃，跟我们台湾卤肉饭很像。对。哦，跟台湾的卤肉饭很像。就是像台湾卤肉饭的那种等级，就是很奠定基础的国民小吃。好，不好意思啊，这上面有个沙沙酱。沙沙酱也是他们自己做的哦。然后上面是 cheese， 对不对？对。还有一个就是，哇，把披萨跟牛排结合在一起，看西的。它是这样哦，它下面那一层呢没有酱汁，对不对？对，是脆的。然后呢，上面有酱汁那一层呢，它因为它吸附了以后有那个 cheese， 对不对？对。然后当然还有沙拉酱，真的有那个披萨的口感，可是它有我最爱吃的肉汁，你知道吗？哦，整个感觉起来不一样。请到我这边来。Yes。来，请了。这个菜是肉汁很丰富，然后刚刚小杨哥说的，比如说番茄啊跟 cheese， 它是在强化整道那个浓郁的肉汁的口感。因为第一个我咬下去的是肉汁爆出来，对，然后再来番茄跟 cheese， 它是把它顶上去，味蕾顶上去。对，顶上去很好，形容非常棒。来，我觉得这是那种牙齿不好的人，牙口不好的人很适合吃这个。它很嫩，对不对？很嫩，超嫩。它里面那个牛肉那个汤汁是爆出来的，我觉得主要原因是因为它外面那个果粉啊用炸的，它把那个水分吸收在里面，所以它不是留在外面，所以我们在吃的时候它会喷进去里面。应该是说他一开始料理的时候，他就把那个肉汁锁在，对，不让它出来，对不对？锁它在里面。然后我觉得搭沙拉酱，我觉得超搭的，因为感觉就不会那么的油腻，而且比较爽口。你这个沙拉酱做的好哎，超棒！我们师傅做的，好吃。龙哥想家一个，我在想说住在这个阿根廷的人真的很幸福，对不对？这个是国民小，跟我们吃卤肉饭一样啊。他真的是非常厉害，他不但说把这个牛肉的这个甜度啊封锁在里面，而且他用大量的蔬菜啊跟这个肉类吃，那你其实这个有一个健康的概念在里面。对，我们吃大量的肉的时候，搭配这些蔬菜东西啊，对你的消化是非常的好，而且它的口感，我觉得也很适合我们台湾的那个味道。它稍微有改过一点点啊，它吃起来很酥。谢谢你，谢谢你带来这么美好的食物哈。来，接下来换阿根廷菜吃完了吗？要带大家去高雄啊，吃数一数二的港式饮茶喽。而且啊，这间店开很久了，开在饭店里啊。只要是高雄人想吃饮茶，都飞去这里啦。我吃的那一间，哎，搞不好是哦，你看了就知道。高雄人呢？哦，你是高雄人？对啊。哦 ，OK，有点误导了。来了，我们看一下。好，来杨茶。会有水果的味道，很适合夏天。它是香瓜，这个汤你真的会后悔啊！